大家好，我是甘肃立德，是一名来自蒙古国的留学生。我来中国已经快8年了，在这片美丽的土地上，不仅有迷人的风景，更有许许多多令人垂涎欲滴的美食。其中最让我着迷的是一种面食——扁面。就像爸爸的皮带一样，上面浇上西红柿鸡蛋露，再添上小葱、辣椒、油等调料，看着就让人流口水。它的味道更让人赞不绝口，嚼起来劲道很有咬头，配料爽口，更让人食欲大开，吃完以后回味无穷。因为在做面的过程中会发生扁扁的声音，这种面也就因此的名为扁面。扁字很难写，有56画，是天底下最难写的汉字。为了记住这个字，人们编了一个歌谣：一点飞上天，黄河扬头望，八字往外撇，燕子往里走，你一牛，我一牛，左长长，右长长，中间有个马大王，生字底，月字旁，那个道道叫面汤，开个车车到咸阳。在中国的这段时间，我也一直在学习中华的传统文化。我最拿手的便是篆刻一张一枚一张，也许只是一块小小的表面，但是却毫不掩饰它呈现的艺术之美。其实觉得冲击不必说话弱，甚至更胜一筹。篆刻的线条是生动的，是活的，是灵动的，是带有灵魂的。扁字很难写，有56画，是天底下最难写的汉字。篆刻的美感是一种厚重的美感，更是一种爱不释手的情绪。人生四季，几千故里，祝大家永远幸福安康，10年埋伏。